感觉手机播，我穿这么穿这个裙子很奇怪。房间号是多少啊？大老表，我声卡坏了，我明天晚上给你跳舞吧，大老表。就是因为你要看跳舞，结果我声卡都坏了，声卡都坏了。6515025。我在颜值区，我手机播的话只能在颜值区了。怪你，不怪你，大老表。我今天电脑就有点问题，之后声卡又出问题了。H 兄，你帮我去和您的直播间说一下，他连我连不上他，我连不上他，只能他连我，他设置那个等级我不够。对，我刚开播的时候就说了。但是是不是有点曝光呀？你们觉得吗？曝光吗？这样子黑一点，这样子黑一点，谢谢若吉。他找我连麦了。我手机播了，我刚刚电脑坏了。咋用手机播了呢？对。不会吧，你家条件那么好。你说吧，都行，都可以。我声卡刚刚出问题了，我就拿手机播。那我们就简单一点吧，坐着吧，我们就扩胸吧。简单一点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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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！你放吧，我手机不好放，不方便。真的假的？我不习惯，我真的感觉好尴尬。飞快感觉。
感谢往事随风的伴。我这个不习惯。像个小孩子，是吗？我待会儿连了，我就要下播了。我播一会儿我就下了，手机播太不习惯了。欢迎新建朋友。大家有鱼丸吗？走一走鱼丸吧，哥们。欢迎一哥。一哥，我手机播丑不丑？感谢一哥的超火。谢谢一哥的超火，谢谢。我手机播是不是？我觉得好奇怪，我自己真的。感谢一个超火，大气一个大气，我真对，就是不习惯，感觉自己坐不是坐，说话不是说话，说话也没有声卡。就只能干说，好奇怪。谢谢谢谢若姐，我现在在颜值区，颜值区。听起来没有什么差别，那就好，那就好。你听不到声音吗，一哥？欢迎苏荷。啦啦啦啦啦。欢迎鬼画符，也叫梦哥。你们家也有个梦哥，我们家也有叫梦哥的。欢迎你冲，欢迎烟花易冷。当当当当当！我们惩罚，我们刚刚什么惩罚呀？让我想一下，那就萝莉蹲吧，三个萝莉蹲吧。对，是的，欢迎新建的哥哥。
欢迎克里斯光临。为什么没人跟我说话呢？大表哥，你在不在？大表哥，你在我直播间吗？我自己看跟你们看不一样。欢迎折小肉，欢迎哥哥。感谢 H 兄的赞，欢迎东东爱吃鱼，谢谢 H 兄的赞。对面追上来了，欢迎代号。凑人头啦，凑人头啦。欢迎漂亮嘴嘴，欢迎灰太狼大叔，谢谢棒棒哒，感谢宣波送的棒棒哒。我现在来颜值之话都不敢说了，话都不敢说了。欢迎小魔人，欢迎新进的朋友。我们守住呀！我们守住二十分卡，谢谢白菜白 SS 的荧光棒，谢谢关注。欢迎夏小轩。感谢我一哥四个超火。感谢一哥四个超火，谢谢一哥。啊，刚刚惩罚萝莉蹲，萝莉蹲，三个萝莉蹲。欢迎零零幺哥哥，感谢一哥四个超火。谢谢一个大气，牛逼！好了，一哥你去吧，去吧，去吧，一哥。
好的，好的，好的，辛苦了，辛苦了，辛苦了。拜拜，拜拜，你挂吧，你挂，你挂。欢迎小一的少年。我反正不习惯。关注，谢谢关注，谢谢关注啊。谢谢关注，大家喜欢主播的，送一毛钱的礼物吧，我们凑凑人头。少林好巧，每次你们两个怎么会同时来呢？感谢赞，谢谢哥哥的赞。谢谢月月满满的赞。谢谢只为你的棒棒哒。又溜了他！欢迎好戏开始啦！我要不要播久一点呀？我要不要拿手机播久一点？谢谢云岩哥哥戴口罩，感谢云岩哥哥口罩，谢谢。欢迎你最萌。欢迎尾巴，欢迎九亿少女梦。我感觉手机不行了，我嘴巴好大呀。给我凑个人头妞了，好的，谢谢云烟哥，谢谢。我总觉得很奇怪，对呀、啊，我觉得手机播出感觉在跟自拍一样，自己看自己，跟自拍一样。欢迎请叫我渔夫大人，欢迎你鞋，我这个美颜我也不会开，我根本就不会开这个美颜，怪怪的。等热度下去了，我就下播了，我就溜了。它会变脸啊，它变脸的。我不想笑啊，笑起来太怪了。小帅糖，也没有几岁可以减，什么意思啊？什么没有几岁可以减啊？
我是没有美颜活不下去的人，没有美颜我就活不下去了。改手机了，我电脑坏了，声卡坏了，我只能手机直播了。林耀哥，我是不是手机不好，难看啊？是不是好丑啊？电脑坏了，然后声卡又坏了，我今天很倒霉，然后全身过敏，全身还过敏。算了，送命题不给你们了，不给你们回答了，送命题。你们只能回答好看。我远一点吧，我觉得我也觉得我很近，我也觉得我很近，我坐远一点。啊，古武哥怎么来了？古武哥怎么来了？好丑还是我好看？我都可以看到我的毛孔，鼻子上的毛孔。欣赏自己的毛孔，你知道吗？离你更近了。我觉得离你更近的那一步是加微信。林耀哥，你要加我微信吗？你要加我的微信吗？呜呜呜呜！欢迎新进宝宝们。排队过，没关系，可以先加微信啊，林耀哥，可以先加微信啊。欢迎嘉文，梦哥，你要跟古武哥约会吗？你们两个约会吗？欢迎微微霸气。哦哦哦哦！怎么换手机直播？因为我电脑声卡坏了，我电脑声卡坏了。然后我就来颜值区播了。它还有特效呢，还有贴纸呢。它还有贴纸呢。这是个宝宝。很像吗？谢谢，感谢林耀哥两个卡丁车。谢谢林耀哥的卡丁车，再来一个猫屁股。
猫屁股，谢谢羚羊哥的卡丁车。我多大呀？羚羊哥，你猜我多大？你猜我像多大的？好像是有手机灯。一猜就18岁，我21岁了，我已经21岁了，我不再18岁了，我不再欺骗你们了，手机里面我还是告诉你们真实年龄吧，我21岁，我再也不想骗你们说我18岁了，我觉得我21岁是最好的年龄。我的胸很大吗？好像是手机直播，我的胸好大呀。手机直播前我胸好大呀。可乐扎你的心。是不是我不好意思啊？显得我好胖，显得我好胖。哎，我心好大，不是，我是有 C， 但是我电脑直播显得就很小，你知道吗？我电脑直播显得就很小，其实我胸有 C 的，然后电脑一直播就显得对 A。我不是胖，我是什么呀？我才85斤。我才85斤的体重，我到底大不大？我说了呀，我是 C 呀。最迷人的危险，不开特效，特效不好看。我觉得那个宝宝好看，那个宝宝好看。这个宝宝太适合我了，这个宝宝好好看。好像宝宝，羚羊哥，我不像吗？你什么时候是房管了？我早就给你房管了呀！你第一天来的时候就给你房管了。好看，好看，好看，好看。还有粽子呢，请大家吃粽子。对呀，羚羊哥，谢谢，不客气，羚羊哥，不客气，你太客气了，羚羊哥，我觉得你这个人感觉是一个特别特别特别好的人，是一个特别贴心的小哥哥。我搜上热搜的歌。我总看不习惯我自己。欢迎康康，我感觉这比原相机还要丑，你们居然说好看。我照片都是我朋友圈的照片都是用原相机拍出来的，我总觉得这直播比我原相机还要丑。他宁愿要胸贴也不要贴心。羚羊哥，你要胸贴吗？你要胸贴吗？世界这么大，还是遇见你。男人的嘴，我知道了，我知道了，我知道了，鼓鼓哥，我知道了。我知道了，你们说什么都对的，我相信你们说话，我相信你们的话。我觉得
在你们的眼里我就是最美的，不管我怎么样都好看。等我老的时候，我掉牙齿的时候，你们都说我好看。没有，我看不到我朋友圈，可以加我的微信呀、啊，可以加我的微信呀、啊，加了我的微信就能看到我的朋友圈了。你们说什么我都信的，你们说什么我都信的。我特别喜欢听好话，我是一个特别喜欢听好话的人。为什么大老表，为什么你只能活到30呢？世界这么大，还是遇见你。欢迎新进的朋友，是不是中毒了？中了我的毒。啦啦啦啦啦啦！这首歌挺好听的。欢迎11527，欢迎哥哥。这首歌好听，少年。我是不是卡呀？我是不是网络不好呀？中毒还不浅，真的吗，老表哥哥？我都马上白头发了，老表哥哥，说不定你待会儿就说好了，对不对？要让我染白头发，我都有点害怕。我都有点害怕。要白头也是我先白头，也是我先老。欢迎天明小哥哥。等等的硕硕，哇，谢谢天兔的福袋，恭喜我完成了4星挑战了，我马上过5星了，有没有哥给我过5星的？火箭，谢谢羚羊哥的火箭。感谢羚羊哥哥的大火箭，谢谢，谢谢羚羊哥，大气大气，就点了一个福袋，谢谢天兔哥，谢谢天兔哥的福袋。谢谢羚羊哥的大火箭，羚羊哥，你的微信你发给我吧，我加你，我加你。欢迎自拍的拍。爱我，爱我就给我点关注吧，爱我就给我送1毛钱的礼物吧。不急不急，看来羚羊哥是那种隐形土豪，然后刷给女主播刷礼物都不需要加微信的，都说不急不急。可能加微信那个才是真的是羚羊哥的特别特别最爱，是不是？欢迎小猪吃不饱。加微信不知道说什么，我有很多话想跟你说。我有特别的话想对你说，
欢迎沉浮着的大老表，欢迎老表哥哥。我直播间已经出现好几个哥哥都这样子，每次是不是因为我长得太好看了，你们就是不好意思加我的微信啊？是这样吗？好几个哥哥都是给我刷礼物，不给我不加微信的。因为他们有老婆，是这样的吗？是这样的吗？怎么加微信？两个火箭加微信啊？你微信从来不关朋友圈，我微信也是啊，我的微信也不关朋友圈，真的熟了才加。好像我跟林耀哥你挺熟的了，虽然说你很少跟我说话，但是我觉得我跟你很熟了，不知道你是不是这么觉得，我是这么觉得的。如果你觉得还不熟的话，那就以后再加也可以。欢迎别来污染我的心。林耀哥你多大了呀？林耀哥你多大了呀？你就真的觉得我好看呀？谢谢你好大的荧光棒，谢谢。大我一轮半，一轮半是多大呀？八八八八八连，八九连，还是是不是差不多？是不是被我说差不多？谢谢荧光棒。我多大？我很大呀，我特别大，我特别大。21+16，21+16。哦，没有大一轮呀，还好吧。还好吧，不是很大呀。欢迎只爱陈幺幺。我身上又开始痒了。又开始了，欢迎于小鱼。你比我还小，打扰了啊！你比我要小吗？的光阴都重叠，我用尽所有。可大主播苗子，不是的，不是的，林耀哥怎么能是我大主播苗子呢？没有你，我怎么能成为大主播呢？除了胸大一点，眼睛大一点，鼻子也大，嘴巴也大，脸也大，真的大主播这些优点全在我的身上。现在还能聊几句？其实我就喜欢跟你们聊天，我就喜欢跟最初的你们聊天。啊？什么多大？对啊，大二学生不该这个点看直播。我如果上学的话，我现在也就比你大两个季而已，就比你大两个季。我们直播间最小的好像是那个彼岸，他才上高二，他是最小的。好开朗，就我的性格就很开朗，但是在我在电脑播表现不出来，手机播就能表现得出来啊。嗯哼哼哼。
欢迎大胆，欢迎哥哥，欢迎斗鱼用户。他们都说我很傻，说我这说我有点傻傻的。老是说我这人傻傻的。有好听的歌吗？就自己一起来看。你有朋友吗？林阳哥有朋友吗？有没有？有朋友看直播可以一起看，但是如果是我的话，我也会自己一个人偷偷的看，我也不会介绍给他们看。我觉得这是我喜欢的女主播，就得我自己看。放错了，为什么傻不知道？他们说我认脸笨笨的，就是有点笨笨的，就是可能说智商没有别的女主播智商那么高，他们就说我很傻傻的。对对对，傻白甜差不多，但是我的长相又不是傻白甜。放个277可以呀。是这个吗？这个歌吗？我的长相是那种气质女神，但是我的性格又是傻白甜。好的，喜欢听什么？是我天天这样喜欢的女主播，喜欢周杰伦的《世界末日》。我下一个放。好的，点喜欢了。然后每次林妖哥你来的时候，我就给你放这个歌，我要记住就是你喜欢听的歌。欢迎晨晨。欢迎你的益达。我也挺喜欢周杰伦的。欢迎谁的青春不迷茫。欢迎遇见初恋。这首歌好少女啊，这首歌好少女啊。我怎么觉得零零幺哥哥你不是你说的那个多少加多少呢？我也特别喜欢周杰伦，喜欢他很多很多歌，还去特意去看了一场他的演唱会。欢迎新疆的哥哥们，欢迎香蕉你个妈妈。睡了晚安，好的，拜拜大老表，拜拜。我待会也下播了。嘉年华，老年人不能年轻心态啊。没有，我觉得你人不老，心态也不老，特年轻。欢迎奥斯卡小先生，真的很近。我觉得这样子才是我习惯的了，越远我还越不习惯。拜拜拜拜，你们去睡吧，我待会两点就下了，我两点钟我就下播了，刚好播个整点。欢迎恩宠，怎么拿手机播？因为我电脑声卡坏掉了。突然间坏了，我就在拿手机播了。我在我家里面，林阳哥我在家里。好，现在放周杰伦的歌。
这个吧，这个，对的，欢迎南妹的山鸡。啊，手机播去弹幕很快，我回不过来，太近了受不了。眼皱纹都出来了，欢迎龙之圣洁。我在暗示什么？我每天播八九十十一十二一二六个小时以上吧，六个小时以上。林阳哥，你还不知道我播多久呀？看来林耀哥要慢慢了解我了，要慢慢了解我了。欢迎半句晚安和早安。劳模还好吧？六个小时不算多呀，六小时不算多。我这几天吃东西吃坏东西了，然后我就身体过敏了。拉倒，我之前有播过八个小时的，你忘记了吗，小大哥？你忘记了吗？你不守人看下棋，是游戏的下棋吗？我真的是，你看红了，你看，不劳不舒服。好的，现在告诉你，八点到两点，这是我肯定在线的直播时间。谢谢，感谢猜哥哥的赞，谢谢猜哥哥的赞，欢迎上天的椰子。我突然觉得近一点跟你们聊天好聊一点，电脑直播会让人觉得我有一种距离感，对不对？谢谢荧光棒，谢谢帅帅的荧光棒。他没出门吃火锅的时间，这是他没出门吃火锅的时间是什么？我吃了一次火锅之后，我就身体过敏了。现在我怕了，我现在怕了。欢迎苏作风。他的那首。欢迎贝贝的全世界。原油会好听，播就十点多，有的时候就会晚一点，有的时候会迟到，就是这段时间迟到，然后可能我还是月初吧，月初的时候我会回家两天，月底我就不回去了，打算月初回去，因为我奶奶生病了，然后回去看我奶奶。到时候我可以拿手机直播，我回家我可以拿手机直播，带着我的灯，带着我的手机回家。欢迎新进的朋友们，今天你要哥可以陪我下播，现在还1:55，然后我2点下播。还有5分钟，一直要直播。对的，对的，对的，尽量在我有时间的时候多直播。太痒了，真的，我待会下播就吃药了。好的呢，唠5分钟了，那我们聊个5分钟的天。欢迎对此线的好处。哎，林阳哥，我问过你是哪里人吗？我问过你吗？欢迎女布爸爸。啦啦啦！
唠嗑还有意思，我也觉得这样有意思。因为我电脑直播的时候，你们基本上不跟我说话，你上海的，没问过你，确定了，我没有问过你。我们直播间太多上海的了，我是不是以后学友聚会我得去上海呀？我是不是得去上海呀？我们直播间太多上海的了。深圳的，我们直播间好像还没有深圳的，还没有深圳的。欢迎毛桃，聚会就不了吧。等之后，等之后再说，之后再说。我盯着大太阳，欢迎幼稚园的小泡子子，还没有睡觉呀？为什么改了名字，我就不知道你叫，不知道你之前是谁了？欢迎一哥 ，Hello 酷酷，怎么手机直播？不要看，太丑了，手机直播太丑了，太丑了，太丑了，因为我声卡坏了，就只能手机直播。我马上下播，还有三分钟，两点下播。一哥，我两点下播。一哥，刚聊天来着，然后就聊着两点了，我就两点下。不要看我。对啊，我强迫症，然后就两分钟了，我就下播一局，两分钟我就下播。欢迎许你一世矫情，欢迎新建的朋友们啊！难得你们都在，难得你们都在，这个时候你们都来了。刚去打德州了，什么什么德州啊？游戏吗？还是什么？我发现头发撩起来，灯光要好一点。我太痒了。我待会下播，我自己自我解决。我待会去自我给解决。老痒这种事情，现在只能我自己解决，你们都帮不了我，你们帮不了我，现在还说我，只会说我。对，我过敏了，过敏了，不知道吃什么东西，现在身就是哪哪都不舒服。欢迎这，对，我买了药了，然后我待会吃个药试一下，看明天会不会好。我今天买了那个抗过敏的药，他说我就是简单的过敏，身上什么都没有，但手机播，你看我身上也是光秃秃的，什么都没有，就是很痒。如果去医院检查的话，可能就是化学，然后让你检，就检查出来你到底是吃什么东西过敏，对什么东西过敏，以后注意就好了。我觉得去看看医生也可以，就知道你是为什么过敏了，为吃什么过敏了，就以后就会注意一点。他，先吃一粒吧，先吃一粒吧，然后明天再看看。我从来没有过敏过，不知道为什么就过敏了。我长这么大从来没有过敏过，对任何东西都没有过敏。我就是最近吃东西吃得很乱，又是吃火锅的，然后又是自己做饭吃啊，然后又吃很多零食啊，水果呀，就是吃得很杂很杂，又是吃辣的，吃什么什么。所以说我现在就很苦恼，就这样子了。我昨天吃了一点点海鲜，我大前天吃了虾，吃了一点点虾。不可能呀，我是怎
怎么可能？我是自己给自己下毒吗？肯定是那个火锅吃的。我只知道检查过敏原因需要抽血，我很害怕抽血，我特别害怕抽血，我现在手心都是痒的，手心都是痒痒的。对啊，我觉得就是那个火锅，就是那个火锅。欢迎嗨嗨嗨嗨，两点了，两点了。哎，你们在这聊天，我又不想下播了。脚底板，我昨天晚上脚底板痒了一晚上。我昨天晚上脚底板跟手痒了一晚上，然后踢了一晚上的被子。我不敢，不行，我抽血就算了吧，我明天说了不想去医院，太害怕了。让喵总给我舔。算了，不用了，他舔我的话我岂不是更痒吗？你们太坏了，一哥你太坏了，一哥你在开车，我怀疑你在开车，但是我找不到证据。欢迎我的老公。下播了。哎，这个是不是忐忑哥呀？是不是忐忑哥改名字啦？幼稚园的小胖子是不是忐忑哥？你是不是改名字了？是你吗？忐忑哥是你吗？嗯，拜拜，我不知道是不是忐忑哥。不是忐忑哥。嗯，为什么这个 ID 没有我的，有我的牌子，八级牌子。不是他。嗯，但是我不知道是谁，我现在想不起来是谁了。他也不说话，今天盯了我一晚上也不说话，然后我不知道他是谁，他又把名字改了，我就很想知道他是谁。不想了，我下播了，拜拜。跟你一样盯着看，谢谢一哥的香蕉，感谢一哥的香蕉。你要给我喂香蕉吃干嘛？再见一哥，你给我吃香蕉。我不吃，我不喜欢吃，再见，我走了，我不喜欢吃，拜拜。大家晚安，我下播了，明天见，明天电脑就能好了，拜拜。